建明论推墙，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022年10月27号，是建明论推墙的1807期。那么这几天的节目呢，我们都是围绕着20大他新的这个政治局委员、政治局常委组成的名单，以及习近平主班的这一届20大的他所有的组阁的他的班子，那么将会给中国未来的5年、10年甚至更长的时间带来哪些影响。而且习近平他这一次进入20大中央委员和中央候补委员里面有哪些年轻新秀，那么外媒观察到其中有5个人呢，有可能很快会成为习近平的类似于像储君这样的人物。那么这5个人是哪5个人，有没有可能成为储君，我希望呢在今天的节目里面跟大家呢做一个分析。也就是我们看了习近平这次第3次连任给他完全成功，并且他完全架空了中共的元老，而且在中共20大闭幕式上面对前总书记胡锦涛可以强行绑架脱离现场，也就是所有习近平无论是对元老的态度，把原来政治局里面常委根本就没有到年龄的李克强、汪洋挤出政治局常委，以及他安排了大量他的西家军、他的浙江新军全部进入了政治局和政治局常委会，就是习近平一个人什么，他绑架了中国共产党，他个人已经把中国共产党这个党天下转变成了西天下。从整个习近平运作的这么10来年，包括他今天能够成功的在20大获得他本人的连任，你就可以看出习近平这个人是相当有阴谋诡计的。也就是我们一直是笑话习近平这个人蠢啦，说他只会扛麦子啦，没有文化啦。如果我们今天还讲这个话呢，那只能是我们刻舟求剑了。因为习近平之所以能够获得第3次连任，而且几乎没有和中共的元老做出什么让步啊、妥协啊，也没有对退出的李克强、汪洋有过多少的政治交易，他就轻轻松松最终获得了他自己的第3次连任，甚至他希望能够永远连任，也就是他谋求自己的终身制嘛。并且他得到了在政治局啊、政治局常委会由他任意安排，把他的浙江新军全部安排进来，他已经达到了完全掌控的局面，也真的是做到了他自己所谓定一欲尊了，党天下已经完全变成了西天下。这种变化呢，对中共可以讲叫建党100多年来的大党，对中共掌握中国政权见证了70多年，对中国共产党的历史上来讲也是什么，也是相当不可思议的。所以说我们继续用蠢啦、用没有文化啦来形容习近平呢，那只能讲什么，我们没有与时俱进，我们必须根据习近平他自己个人他行为的发展，以及他自己对中共这个绑架和控制，把党天下转变为西天下这种情况，我们一定要对他什么，对他做深入细致的研究。过去只是说明他蠢，只会扛麦子，只会背书单，说他自己没有任何经济能力，没有任何经济头脑，到全世界大傻逼，我们去笑话他，这个都存在。而习近平他个人的表现，经过他10年的执政，我们都已经看到了，这个人治国安邦是毫无任何能力，他把这个国家治理的是一塌糊涂。无论是他自己搞出了那么多的烂尾工程，什么一带一路啦、亚投行啦、雄安千年新城啦，这些我们都不去提了。也就是他好高骛远，搞这种大目标基本上都是失败的。那么武汉疫情发生以后，他对全世界扩散的武汉病毒差一点引起了全球对中国的围剿，尤其是他在国内不断制造的动态清零，把中国老百姓搞得民不聊生。也就是习近平这个人，他治国也好、安邦也好、富民也好，在全球赢得大家的尊重也好，他一样没有。尽管他给全世界送出了任何一个中国前任领导人给不出的那么多的钱，但是他从来没买来交情，没买来友谊，买来别人对中国的尊重，什么都没有。只有别人赖着他的钱不还，别人笑他傻。就是习近平在他自己治理10年，他无论是外交了、内政了，他都是输得一塌糊涂。但是他唯一赢的什么，就是搞阴谋诡计，就是在党政大权上面，他可以做到朝纲独揽，他可以完全用他自己个人的意志代替共产党的意志。到了今天，习近平已经强行把他的什么两个维护、两个确立，希望能塞进党章，当然没有完全成功了，也就是只塞进了2个确立，没有塞进2个维护。但是习近平他念念不忘，他一定还会这么去做的。也就是习近平现在把他等于党中央，等于全国人民，让全世界所有人认为习近平就代表中国共产党，习近平就代表中国人民，谁反对习近平就是反对中国共产党，就是反对中国人民，谁要拥护中国
国人民，谁要拥护中国共产党，谁要热爱中华人民共和国，就等于首先要热爱习近平。习近平就把他自己跟党、跟国家、跟人民画上了等号。因此，当我们今天再看到习近平谋求三连任成功之后的习近平，我们绝对不要再用什么他蠢、他没有文化来笑话他。也就是说，对于习近平以及他新组成的政治局委员班子啊，他根本就不需要考虑有没有文化、有没有能力、需不需要得到人民的认可、需不需要在党内树立一定的威望。可以这样讲，习近平就演绎了中国历史上面多个草寇，最终什么，就是流氓成性，最终就是草寇占天下，又演绎了一个新的版本。坑灰未冷山东乱，刘向原来不读书，也就是习近平他模仿的，就是像朱元璋、像刘邦、项羽这样的人，根本不要读书，根本不要知识，但是有霸气、有野心、有搞阴谋诡计的手段。习近平在他自己配备的这届政治局委员也好，政治局常委也好，你一看就是武大郎开店嘛。他选拔的所有进入政治局掌控国家最高政权的这些人，几乎都是武大郎选伙计，也就是一是选比自己能力差的，二是选那种专门当疯狗去咬人的。比方说蔡奇嘛，很多人都认为蔡奇实际上他的祖先就应该是福建仙游人的蔡京，也就是蔡京呢是历史上有名的北宋的一个酷吏宰相，一生残害无数忠良，是历史上有名的六贼之一。那么蔡京的后人呢，因为什么，因为蔡京的名声太臭了，就不敢继续待在福建仙游，后来移居到福建龙溪。那么福建龙溪就诞生了蔡家的这个后代，也就是蔡奇，蔡奇就是福建龙溪人。所以很多人都认为蔡奇就是蔡京的这个传人，就是蔡京的后代，他可能现在残害人民、残害忠良的手段早就超过了他的祖先，早就超过了历史上的六贼之一，也就是蔡奇将创下这个中国六贼以上的辉煌。这就是习近平选拔的重要的幕僚。而蔡奇这样的无耻下作的小人，既没有文化又没有能力，只会当疯狗一样乱咬人，在寒天雪地里面把低端人口从北京驱赶出去，就是这么一个酷吏能得到习近平的重用，你就知道习近平这个人他是专门选拔什么样的人了。也就是习近平选人，他从来不考虑你要什么文化了，要什么知识了。共产党的高级官员他们从来不需要用知识来武装，用科学来武装。毛泽东本来也就是湖南的一个农民嘛，也就是毛泽东的这个文化私塾也最多就是读到小学，只不过毛泽东呢比习近平爱看书，毛泽东喜欢看各种帝王将相、才子佳人的书。毛泽东看这一类的书，毛泽东除了要给他自己过过瘾，比方说看什么《金瓶梅》啦、看《肉蒲团》啦、看《红楼梦》啦，满足他自己感官上的刺激之外，那毛泽东看的更多的是帝王将相的育民之术。因为老毛他心怀野心，他认为有一天他要称霸天下的，所以呢，毛泽东看书主要就是学这个书里面的权谋，怎么从书中能得到什么，如何搞斗争，如何能治民，如何能扰民，如何能安民，也就是商鞅的那一套，毛泽东呢学得烂熟于心。毛泽东他整个的人生都是算计别人，在斗争中他斗了一辈子，最终把他自己的儿子在朝鲜战场上跟美帝国主义斗斗死掉了，把他自己的老婆在他死了以后当做中国最大的反革命集团主犯抓起来了，判了个死刑缓刑，最终老婆自杀了。也就是毛泽东斗完了，斗得他自己一家也是家破人亡。那么习近平他就是最喜欢毛泽东，最喜欢模仿毛泽东。习近平在他自己成长过程中，在中国唯一树立的伟人就是毛泽东嘛，因为习近平就是文革红卫兵嘛，红卫兵那时候最大的偶像、最大崇拜的领袖就是毛泽东。所以习近平在他自己少年成长的过程中，很小就进入少管所的，在少管所里面就是凭拳头说话，每一个人不是你打就是他打，其次就是被毛泽东语录嘛。所以习近平他成长的环境就是在打打杀杀中成长，而且他是一个被毛泽东废弃的，是共产党要打倒的走资派的后代，也就是他的父亲早就被毛泽东打倒了，他是作为狗崽子，因此来讲的话，他在社会上是没有任何地位的。作为一个小流氓从少管所里面出来，本来就是属于街头小混混，后来嘛到梁家河就插队了，在梁家河插队的时候给他自己获得一个机会之嘛，也就是他父亲毕竟有些老战友拉他一把，最终把他从梁家河弄到什么，弄到了清华大学去上了一个工农兵学员，就改变了他在农村当一辈子农民的这个状态。因此习近平的成长实际上就是这个过程啊。他工农兵学员毕业以后也是利用他父亲的关系到当时的国防部长耿彪身边去做个参谋。那么耿彪一看习近平这个人又蠢又没有能力，又贪财还贪色，
色，所以耿彪认为这个人没有培养前途啊。他就跟习仲勋讲，赶快把你这个儿子弄走，不要在部队，他在部队混不下去的，他还是到地方的。因此习仲勋就把他安排到河北正定县当县委书记嘛。当然了，我们今天绝对不能看习近平还是当年那个正定县县委书记那个混得一塌糊涂的那个梁家河扛麦子的人了。也就是当年习近平在正定县当县委书记也没有任何政绩，习仲勋打招呼跟当时的河北省委书记高阳提出要提拔他儿子，高阳理都不理习仲勋，最终他就只能求向南了，就是福建省委书记向南，请向南呢安排给他儿子呢弄一个呢更高一点的官位。最终向南就把习近平调到厦门，结果厦门一投票一选举，习近平想当个什么市长副市长根本就没有过半，人大不过半怎么当副市长呢？然后向南就是为了给老战友给习仲勋一个面子，把习近平调到了福建宁德地区，在宁德当地委书记，仍然解决了他一个正厅级的职务。这样习近平在福建就扎下根来了，就慢慢混起来了。凭着当时时任的省委书记向南的关照，凭着他父亲对他方方面面的照顾，习近平作为红二代，在共产党这个红色基因要培养他们的红色后代的这个成长环境中，习近平给他得到机会了。这是当年的习近平，但是今天的习近平已经不可一世了。你千万不要把习近平看成还是当时河北正定县县委书记那个习近平，也不要把他看成是福建宁德地区地委书记的习近平，更不要把他看成什么福州市委书记的习近平。因为习近平当时还在那个地方装孙子，对任何一个能够提拔他对他仕途有影响的人，他都是非常的毕恭毕敬，非常的讨好对方的。他当时作为红二代培养嘛，已经当到了浙江省委书记啊。但是即使他当到了浙江省委书记，他对时任的中共总书记江泽民还是相当惧怕的，他在江泽民面前是点头哈腰。包括他对毛泽东曾经的前秘书中组部的副部长李锐都说过这样的话，就是你可以打擦边球，我哪敢啊。李锐说你现在都当到省委书记没问题啊，习近平讲他不敢，任何一句过线的话他都不敢说。所以说呢，习近平当时当到省委书记都在装孙子，但是他当到总书记，尤其是最近这十年他自己形成了自己一言九鼎他个人的家天下以后，习近平现在已经完全把共产党的党天下转变为他西天下了。习近平为把这个党天下转变为西天下，把他自己谋求第三任连任以及他谋求他的终身制，他整整准备了十年。在十八大的时候他刚刚上台他就反腐嘛，因为反腐是习近平能够获得政权坐稳自己的位置，打击自己政治对手最好的一个工具，扫平了所有的政治对手。而当时中国的这些现实情况给习近平提供了很多非常便利的条件，你比方说王立军的事件导致了薄熙来一个耳光把王立军打到美领馆以后，王立军就揭发了薄熙来啊。那么正是因为有这个突发事件，习近平就狠狠地踩了薄熙来一脚，这样就把薄熙来就彻底什么，把这个竞争对手就彻底把他送进了秦城。习近平利用王立军事件给他自己获得了极大的扫除政治对手薄熙来这一支的人他一个极大的机会。那么在十八大之前，正好在北京又发生了前中共的这个中办主任令计划，他这个儿子令谷的在北京的这个车祸事件，而令谷的事件一下子就给习近平得到了一个极大的机会，在调查令计划的时候，同时把周永康、郭伯雄、徐载厚全部把他作为反党集团一股脑的送进了清城。因此习近平在自己十八大时候首先是扫除了他自己在政坛上所有的政敌，包括前朝留下来的这些正国级、副国级，这些把习近平压得死死的所有的政敌，一下子把他们全部扫进去了，差一点点李元朝都送进秦城了。这就是习近平十八大。到了十九大时候，习近平已经开始做了质的转变，因为到十九大时候，习近平已经掌权五年了，而十九大连任呢又是顺理成章的事，几乎没有哪一个人对习近平十九大连任呢提出过什么异议。因此习近平在十九大的时候就开始嘛，扫荡所有共产党红二代、太子党以及所有有可能对他二十大想谋求连任里面产生的各种政治阻力。因为中共自从邓小平南巡以后，基本上共产党是准备什么用腐败换天下，让中共所有他们达官贵人的子弟富起来了，也收买了大量的社会精英，尤其是六四以后嘛，邓小平知道六四之所以这些学生不满，青年知识分子要起来造共产党的反，就是因为他们不是既得利益者，他们成为是利益的盘剥者，如果转换一下角色，让他们成为我们利益的分享者，让他来为了谋求利益来帮助我们为虎作伥，这样就化敌为友了嘛。所以邓小平在他自己的晚年，尤其是江泽民在他统治的这个江泽时期，是大量的开启腐败之门，
让大量的中共的这些官二代权贵以及中国的红二代和大量的知识分子精英们全部下海经商，全部在割韭菜的时候，大家都呢都分到一杯羹。那么在江泽这一朝交办给胡温以后，胡温正好迎来了中国 WTO， 中国加入 WTO 一下子就得到了极大的市场机会，就是国际资本全部涌入中国。当时任何一个人，你只要稍微有点关系，稍微有点脑子，利用各种权贵给你创造的背景和关系，马上就发财了。所以说那是全民腐败，这已经不仅仅是官场腐败，只要有点能耐的人个个在搞腐败。这一下子就导致了中国官场也好，商场也好，也就是大大小小的官员，大大小小的商人，人人都以腐败作为自己的手段，每个人都在谋利发财。那么既然你们都在谋利发财，习近平也在这个行业中啊，他自己个人也在谋利发财，他也在一路贪腐一路高升啊。所以说习近平非常了解中国的官场人人腐败，既然人人腐败，就为习近平清洗这些官场提供了大量的有利的条件了。反正你们个个腐败嘛，既然你们个个腐败，我们想打谁就打谁，打谁都有腐败，抓谁都可以在你身上找出一大堆贪腐的证据。尤其是中共的元老家族嘛，也就是对习近平他接班，对习近平他自己的地位形成任何抗衡，形成任何不满的政治力量的家族，习近平很容易通过反腐就把你这个家族就打掉了。所以一下子中共元老家族每家涉及到这样的腐败，在习近平的所谓反腐打虎的这个声势下，个个都是噤若寒蝉。因此来讲，习近平在十八大反腐顺利，集权也顺利，个人崇拜更顺利。因此习近平到十九大他就要定于一尊了。他在十九大自己已经获得了总书记，已经安排了一部分人进入了政治局和政治局常委以后，马上就在2018年进行了嘛修宪。修宪主要就是废除他自己在国家主席连任的这条道路上的法律障碍，也就是为他自己终身制一下子就铺平了道路。那么十九大以后，习近平就逐步开始把党天下向家天下转变，尤其是重用的王沪宁给习近平弄了很多这个思想那个思想，企图把习近平的所有的思想都要塞进党章，什么两个确立两个维护，维护来维护去就是让习近平成为全党的核心，所有人效忠习近平，已经不简简单单是效忠他个人了。塞进党章以后，每个人对习近平的忠心不忠心就不仅仅是对他个人的问题，是对党忠诚不忠诚的问题了。作为共产党员，遵守党章是你的一个义务，党章里面已经规定习近平是核心，必须要两个确立两个维护，你敢不维护吗？你不维护他就是违背了党章，所以说习近平就这么干的。因此习近平除了把他自己那些乱七八糟的思想塞进党章，企图对全党进行统一管理之外，更重要是什么？他颠覆了中共自邓小平以来已经确定的一个政治，也就是邓小平之后确定了中共最高领导集体是任期制，总书记最多是两届，不可以有连任第三届，而且所有的接班人在邓小平那一朝就开始了隔代指定，七上八下，集体领导，这一系列的党内的成文不成文的规定都已经呢沿用了两三代。也就是嘛，邓小平最终他是指定了江泽民成为党的总书记，而江泽民把班交给了胡锦涛，而胡锦涛又把班交给了习近平，那么已经完全形成了嘛，形成了一个正常的一个过渡的秩序。也就是所有党的总书记你只连任两届，上一代呢他在自己交班时候同时已经选拔好隔代的接班人，那么隔代接班人如果考察政治上没问题的话，就应当能够顺利接班的，这本来已经形成了一个规矩，他习近平也是这么去接到班的，胡锦涛更是邓小平直接隔代指定接到班的。那么在所有的这些都本来是顺理成章的情况下，习近平到了十九大就开始要把它颠覆掉。习近平因为要谋求自己终身连任嘛，首先他自己没有安排任何储君，他也没有什么隔代接班人，而对上一代给他安排的隔代接班人孙政才已经给他送进了秦城，胡宗华是正在走在秦城的路上，虽然胡宗华保留了两届政治局委员的机会，但是这次二十大连政治局委员也撸掉了，副总理很快也要撸掉，也就是再年轻我就是不用你，违反规矩，违反规矩没关系，只要我习近平想用你。比方说战狼外交部长王毅已经69岁了，王毅69岁不但七上八下他没有下，相反呢还更上一个台阶进入了政治局，而72岁的军委副主席张又侠又保持了他继续连任，李克强、汪洋只有67岁，完全符合党内七上八下的规矩，而这两个人必须要退。
59岁的胡敦华作为废太子，现在不仅是退下，不仅是免掉他的政治局委员和副总理的职位，可以讲胡敦华很快就会到秦城跟孙中山去见面的。习近平打击他的理由没有任何别的理由，就是因为他曾经是太子，现在废太子，既然是废太子，就一定要把废太子变成死太子，这就是习近平他的做法。除了打击掉自己前朝的所有政敌，排挤掉自己的政治异己之外，培养了一批不学无术只会溜须拍马的，类似于像李鸿忠啊、蔡奇啊、李强啊、陈敏尔、王晓红，培养了自己这帮奴才，而且到二十大闭幕式上面都能够当众去羞辱前朝总书记胡锦涛啊。胡锦涛被强行架离的这个现场，可以讲全世界看到这个场面以后，谁对这个场面不感觉到触目惊心啊。而习近平现在配备到政治局常委的所有的除他之外的其余六个人，最年轻的丁学强也60多岁了，5年以后是完全没有接共产党班的可能，也就是习近平就没有安排接班人。那么很多人都关心，那习近平是不是他真的能够就是终身连任，或者是习近平万一出点什么事，那么由谁来继续执掌中共的最高政权呢？要不要培养一些年轻人呢？那么外媒呢对这个很关心，华尔街日报呢就直接从中共这一次二十大中央委员和中央候补委员，年龄在50岁上下的，又是比较得到习近平信任和重用提拔的，认为这5个人呢有可能下一次进入中央政治局常委，然后最终被习近平培养为储君，成为国家的最高领导人。华尔街日报是这么看的，但是这5个人我看了以后，我认为被习近平选为储君的可能性是完全没有的。那么是哪5个人呢？大家都比较关心，我来就具体呢跟大家介绍一下这5个人，你们看一看这5个人有没有可能成为储君吧。也就是10月25号，华尔街日报呢列举了中央委员会里面5名政治新秀，预测他们在未来的10年里面可能晋升为中共的高层，甚至问鼎中共的最高领导人。他介绍的这5个人呢，都是这次分别当选中央委员和中央候补委员的，都是习近平比较信任和提拔的。那么排在第一个的叫应勇，应勇是1969年出生，今年只有53岁，湖北武汉人，清华大学研究生毕业，是二十大的中央委员，现任北京市委副书记。这个人曾经担任过国家外汇管理局储备司的副司长，担任过中国银行的副行长，北京市副市长，也就是这个人很可能会成为中国主管经济的人民银行的行长，未来成为主管中国金融系统的这个国务院的副总理的可能性很大。他本人今年只有53岁，69年出生的嘛，这是应勇排在第一个。那么第二个呢，是大家比较熟悉的钟少军。钟少军是1968年出生的，今年53岁，他是浙江衢州人，是杭州大学计算机本科毕业，在二十大他是被当选为中央委员，现在的职务呢是中央军委办公室主任兼军委主席办公室主任。这个人是习近平军方的幕僚长，他本人呢是解放军的中将，是非常年轻的了，他自己只有50来岁就是解放军的中将了。钟少军是习近平在浙江、上海和中央工作时期的贴身大秘，一天兵也没有当过，一直是跟随习近平做秘书的。那么习近平相当信任他，习近平在浙江时候呢就安排他从他自己的秘书呢去担任过浙江省委组织部的副部长，后来习近平去了上海又把他呢带到上海，安排钟少军担任上海市委办公厅的副主任。随着习近平进入中央成为储君和掌管中共最高领导人职务以后，钟少军又被他带到北京。那么带到北京以后，习近平认为军队需要有一个贴身的心腹帮助他去控制和了解，所以呢就让钟少军这个一天兵没当过的、一天枪也没摸过的、没穿过军装的人，马上就安排他到中央军委办公厅当主任，又担任了军委主席办公室主任，把他的职务很快就从少将提拔到中将。也就是钟少军呢，他被习近平带进中南海已经呢这么10几年了，是习近平相当信任的大秘，今年呢只有50来岁。那么除了这2个人，排在第3位的叫诸葛宇杰。诸葛宇杰呢也是一个政坛新秀，是1971年出生的，今年只有51岁，他是上海人，是二十大的中央候补委员，现在任上海市委副书记、上海市政法委书记。他曾经呢是担任过上海洋山港建设公司的总经理，担任过上海杨浦区区长和杨浦区委书记的，后来呢出任上海市委常委、市委秘书长。那么诸葛宇杰是上海帮重点培养的年轻新秀，也是呢在上海呢崭露头角的一个人，跟李强的关系相当不错。那么李强现在进入中央甚至要当国务院总理的话，诸葛宇杰被他提拔呢可能性是很大的。
那么第四个叫刘鸿渐，刘鸿渐是1973年出生的，今年只有49岁，就更年轻了，在50岁以下了。福建福鼎人，是福建师范大学生物系本科毕业。他20大呢是当选为中央候补委员，现在任云南省委常委、昆明市委书记。曾经呢，这个人是福建出去的，是福建宁德外贸局局长，福建省旅游发展公司的总经理，在福建南平当过市长，后来到云南省当副省长，然后进入云南省委常委，兼任呢云南的这个昆明市委书记。也就是刘鸿渐是从福建过渡出来的官员，也就是习近平的浙江新军大部分培养的都是闽浙沪他当地的手下以及培养的一批官员。这个刘鸿渐成为习近平的浙江新军是一点都不过的，可能习近平没有直接领导过他，但是习近平那么多的这个浙江新军的下属，一定有很多人都跟刘鸿渐有职务上的交集，也就是习近平的幕僚在拉这个年轻的新秀，那么最终这个新秀沿着浙江新军的道路走到中央，走到中南海的可能性是很大的，他又那么年轻。那么除了这个刘鸿渐之外，唯一一个这个五个接班人里面有一个女性叫郭宁宁。郭宁宁是1970年出生的，今年只有52岁，是辽宁沈阳人，清华大学管理学院的硕士毕业，在20大上面当选了中央候补委员。他现任的职务呢是福建省委常委副省长，也来自于浙江新军。那么这个郭宁宁呢，他本人呢这个仕途很顺，他大学毕业以后很快就到中国银行总行风险管理部担任过副总经理，又出任过中国银行江苏分行的副行长，出任过中国银行香港分行的行长，中国银行新加坡分行的行长，然后从这个金融系统就调回福建省委，在福建省委任常委，担任了福建省的副省长。那么作为一个年轻的女生，70年出生的，今年只有50来岁，现在已经进入了中央候补委员的序列。这个人在5到10年以后进入到中共的最高层，比方说进到国务院这一级，担任个副总理啊，政治局委员的可能性是非常大的。至于储君呢，我觉得这五个人一个也当不到储君，也就是这五个人里面习近平直接熟悉的非常非常信任的人只有一个钟少军，而钟少军呢他只能做幕僚做秘书，帮助习近平跑腿办事，做一个酷吏，作为一个习近平上请下达的传声筒他是没问题的。作为储君把他培养起来，将来就作为国家最高领导人，钟少军显然没有这个能力，他没有地方管理的经验，也没有中央管理的经验，一直是做幕僚做参谋做这个跑腿的这个活的。所以说呢，钟少军尽管习近平相当信任，未来习近平把他安排到中央政治局，甚至进入常委会担任什么中纪委书记啊、中办主任啊，这种可能性都有，但是让他作为储君接掌中共最高政权，钟少军我觉得他完全不具备这个能力。另外几个人就更不可能了，这几个人习近平应当是没有直接领导过，是属于习近平下属的下属，也就是习近平没有打算要培养什么储君，习近平就准备自己死在任上，他认为他自己可以一直执政，把自己这个任期呢一直延续到什么，延续到2049年，他要搞2个100年嘛，也就是习近平这是他的梦想。当然了，习近平能不能活过今年都不一定了，他想把自己的执政期执政到2049年，他想活到96岁97岁，有这个可能吗？那邓小平还希望到香港去看一看呢，香港回归还差几个月，邓小平不就是一命呜呼了吗？所以习近平他虽然他每天都做到千秋大梦，但是他根本就不知道反对他的力量是非常多的，他自己根本没有可能做到什么2049年，可以讲他能不能活过今年都不一定，但是习近平他就要做这个梦，也就是他只要不死，他的梦就不会醒嘛。好，今天的节目我就跟大家分析到这里，谢谢大家。